阿宏中医药电台网址 www.ahontp.tw。阿宏本人制作主持服务。敬请各位网友观赏，每天拜九拜五下晡五点到四点。欢迎收看阿宏无所不谈，只要对事无对人，什么代志拢会当在本节目发表你的这个意见甲看法。感谢网友多多起来发表，多谢多啦。江西的星空点大声，人在输赢，今生的爱情会无人听。阿免悲伤，阿免着惊，最后才知输赢。各位亲爱的阿宏无所不谈，咱这网友观众大家午安，大家好。来咱现场电话0800-297-7138，现场电话0800-297-7138。咱这个电话依然是和当事人，阿不是定情的电话0800-297-7138。来咱这个节目是伫个这个阿宏中医药电台吼，那么每天拜九拜五一波时。两点开始，加四点，伊阮有小弟阿宏成坤，甲咱网友观众做伙来关心国家事、社会事、家庭事、教育事等。来，咱今日无所不谈吼，哎，谈政治啦。那么阿宏报告新闻，阿公新闻吼，啊，分析新闻、批判新闻吼。那是因为赖清德遭受到司法定罪回选，那么你专搞一个抢哈，那么要依序来明志。当然啦，这是赖清德当然讲这个你专搞啊哈，回选你，啊无是啊那会算安尼啊，啊阮民进党的16票，对不对？啊，恁的孙啊，才11票，对不对？啊，恁就赢阮，甲遐奇怪。啊，恁若无用钱落去买，哪有可能的代志嘛？对不对啦？啊，所以李全教伊讲，哈，我若是有影吼，啊，这个贿选啦，吼，啊，我要依序啊来明志安尼啦。来，咱来看内容。
针对台南市长赖清德昨伫指控啊，那么国民党即个台南市议长，哦，那么李全教涉嫌到即个贿选，被检方提起当选无效之诉，司法正义未厘清进程吼，那么甲市府就是讲赖清德甲市府的即个官员啊，将外国再告议会安尼啦。那么对这个李全教下晡就回呛啊啦，就呛声啊啦。伊讲的说安尼啊，那赖清德吼有这么大的这个司法关系，会用诶将伊判决当选无效，那么我会依序爱来明志诶，爱注意一句哦，多一句啊。伊讲吼。赖清德，伊讲赖清德哦，有这么大的这个司法关系哦，这句你爱去了解哦，所以有当时啊吼，你讲的话吼，咱爱去甲听清楚，那赖清德有这么大的这个司法关系哦，意思就是讲，这个赖清德啊，你甲司法拢有关系啊，啊无你哪会顺安尼啊，啊？这个将我判决当选无效安尼啦，伊这个李全教伊是安尼咧讲哦，那是安尼，我会依序吼来明志哦，意思就是讲，伊毋是讲这个司法公正哦，来判伊哦，伊是讲的时阵安尼偌清德哦，有这么大的这个司法关系，听好哦，听好哦，所以就是这个什么啊？这个关键就是一只啦。那么李全教并且承诺，那是真正涉嫌到这个贿选，伊会正式宣布退出政坛。拄啊，迄句话甲即句话阁无共啊哦，对唔对？即句话落尾，即句话是讲，伊若真正有贿选。伊要退出政坛，但是顶一句话就无同款哦，依序来明志，依序来明志，就是讲你这个赖清德有这么大的这个司法关系，会用来甲我判这个当选无效，伊即嘛是安尼哦，即句是安尼哦，所以若是安尼，我会依序来明志哦，所以前啊这句甲尾啊这句。意思无相共哦，意思无相共，吼。那么前啊迄句甲赖清德有关系，那么尾啊即句是司法咯，是司法咯，是司法判伊贿选的哦，伊要退出政坛哦，无共款哦。那么但是伊希望讲哦，即个立赢的政治人物咯，莫会顺安尼。废靠喷人啊，血口喷人啊，那么李全教今日就是昨啦，七日今日背啊嘛吼，因为我昨节目无做啦，停起來，有代志。那么会说安尼啊，伊再三强调伊家己吼绝对无买票啦，嘛无需要买票啦，嘛无可能买票啦，安怎？我都无钱要哪买票，对不对啦？那么李全教强调，所在的这个三选区本来就是台南市唯一较大一列的伊的这个区域啦。那么那是安尼，对于打击来无赖。伊唔甘心，嘛唔甘愿，讲到激动的所在，还佫一度安尼，脑都甜起来就对啦。那么你全教中心，即一边机场的这个选举，完全是立赢内部派系内斗的这个结果啦。到现在为止，伊根本唔知影讲会有这尼啊多票投予伊安尼啦，根据伊在讲，伊家己吼
无选总统，嘛无遐尼啊伟大啦。有需要安尼先打压吗？哦，伊即摆咧讲赖哦，吼赖哦吼。那么会算安尼啊？即、這个毁灭我，吼、哦，为了复会而即个和谐，那么希望赖市长啊适可而止哦，啊。那么你全搞咧批评啦，各有各法啦，行政不法啊，怠惰吼、哦，不作为，法律拢有所约束。那么监察院嘛有相关的这个规定哦，吼、哦，民主社会唔是讲一个人讲的就算啊啦，啊，唔管讲是市长或者是讲议长啦，权力来自于这个人民，吼、哦，那么。百姓，唔是讲想要做啥物就做啥物啦，尤其是即马啦，对不对啦？啊，咱这边咧做吼，人人民吼，若看了袂做，因为抗议啦，是毋是安尼先？啊，无阮国民党诶，哪会败到遐凄惨？啊，那么希望讲大家吼回归理性啦。嘛，希望讲媒体吼，卖阁追杀伊啊啦，哈、啊。那么李全教回应相关问题的时阵，相当的这个激动。进场开会了后，嘛有中常委对伊表示关心安尼啦。那么李全教就面带微笑表示感谢啦。那么民众已经无看到进前那么受访的时阵，伊的这个啊。算讲，熬天吼，啊，甲会算啊阴霾啦。那么针对你全教第一讲，哦，比讲议长、议员贿选的这个议案，以及到台南市府的僵局，吼、哦，国民党代理主席吴敦义，都在中常会内面那么采视咧。请代理秘书长洪秀条，啊，甲代理执行会，哦，执行这个费宏泰，综合整理南市议长选举案伊的这个相关资讯。那么依照法律，哦，情，啊来做正确的处置呀。那么确实，连切对正确的这个代志。那么伊声援呐，那么出外，党中央嘛，伊接上台南市东部主委谢敖，这个谢龙该是主委啊，哦，台南市的这个市东部主委，那么第一交你提报资料咧，就是有关即嘛台南吼、哦、府城，台南的这个市府。啊，甲这个市议会即马咧大建铁公鸡了，吼、哦，嗯，啊嘛，我咧想哦，这个敢有可能民进党的孙人呢？因这个算讲党内这个议员，吼、哦，那么当然啦，嘛有风声啦，风声讲的孙人呢，这个进前有咱都报过啊，这个赖清德。讲什么要叫倒一个要来出来选这个议长嘛，对不对啦？指定的嘛，啊，所以因民进党的这个议员就真不满啦、啊。嗯，啊，你都唔是皇帝哥，你咧指定啥呀？对不对？哦，有迄种新闻的这消息啦，但是是真是假，当然阿宏唔知影。哦，迄个新闻是真是假，阿宏唔知影吼、哦。所以那是安尼，照个看起来，这个成分搁。搁看敢那小看有诶款，安怎讲？伊即马即个李全教伊安尼讲啊，伊讲诶算安尼啊，是恁即个民进党诶家己党内袂合啊，对毋对？大前提公家啊，所以迄个票我嘛莫名其妙啊，安尼我一个开票我哪会遐侪票？对毋对啦？吼、哦，所以我诶算安尼啊，肯定讲我都无买票啊，我拄啊嘛有讲过啊，是毋是安尼？啊，我无需要买票。嘛无可能买票，
对不对？因为安怎，我都无钱啊。对，讲实初我即回出选这个议员安尼啊，我都会算安尼啊。老实讲，老实讲的，都已经都负债啊，你哦负债啊啦，吼、哦、啊，我哪有可能过去买这个议长？嗯，起码你要买嘛，都要100万，对不对啦？啊，你甲想讲，民进党的有5个人，啊，佫无当职的咧。阁无当职的咧，对不对啦？你甲看，有爱买偌济，起码爱，若讲100万来讲，起码嘛爱买1000多万，吼、哦，对不对啦？啊，我都无迄个钱啊。我选举的时阵啊，虽然讲即摆选调，但是的时阵安尼，后脚床的时阵安尼，人咧逼钱啊呢，啊，遮的时阵安尼砍棒啦，啥物费用啦，啊，即、这个宣传啦，即、这个纸啦，啥物嘿啊啦，对不对啦？啊，所以吼、哦，我无可能买票，嘛无需要买票。因为我无钱，好啦，讲到这来结束，期待下回讲这个网络，讲这个时间继续收看阿宏无所不谈，来听收啊，这个双红又落灯，又落少的爱马秀哦，来，再见，拜拜。花を待てば雨が降る濡れてこの過渡期にかかるビルのほとりのビル雨も一歩し歌ってる甘いブルースあなたと私の合言葉有楽町で会いましょう心に染みる雨の歌駅のホームも濡れたろうコマロに煙るデパートよ今日の知れば道路上かわすささやきあなたと私の合言葉有楽町で会いましょう悲しいように燃える優しい街明かり命をかけた恋の花咲いておくれいつまでもいついつまでもあなたと私の合言葉有楽町で会いましょう